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前贤大德，今晚由后学学习导读。恭诵般若波罗蜜多心经，观自在菩萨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，照见五蕴皆空，度一切苦厄。舍利子，色不异空，空不异色，色即是空，空即是色，受想行识亦不如是。舍利子，是诸法空相，不生不灭，不垢不净，不增不减。是故空中无色，无受想行识，无眼耳鼻舌身意，无色声香味触法，无眼界，乃至无意识界，无无明，亦无无明尽，乃至无老死，亦无老死尽，无苦集灭道，无智亦无得，亦无所得故。菩提萨埵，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心无挂碍，无挂碍故，无有恐怖，远离颠倒梦想，究竟涅槃。三世诸佛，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。故知般若波罗蜜多是大神咒，是大明咒，是无上咒，是无等等咒，能除一切苦，真实不虚。故说般若波罗蜜多咒，即说咒曰：揭谛揭谛，波罗揭谛，波罗僧揭谛，菩提萨婆诃。恭诵弥勒咒苦真经第一遍。佛说弥勒咒苦经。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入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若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物即吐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间中华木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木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老木降下通天咒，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合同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偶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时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收听邪人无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敦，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心脸弘法显神通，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当救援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围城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南延归正东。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
因而刹女常时念，邪神不敢来近山。时念一遍神通大，时念2遍得超生，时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周持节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、1叩、再叩、3叩、4叩、5叩、6叩、7叩、8叩、9叩，10叩首。恭诵般若波罗蜜多心经第2遍。佛说，观自在菩萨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，照见五蕴皆空，度一切苦厄。舍利子，色不异空，空不异色，色即是空，空即是色，受想行识亦不如是。舍利子，是诸法空相，不生不灭，不垢不净，不增不减。是故空中无色，无受想行识，无眼耳鼻舌身意，无色声香味触法，无眼界，乃至无意识界，无无明，亦无无明尽，乃至无老死，亦无老死尽，无苦集灭道，无智亦无得，亦无所得故。菩提萨埵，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心无挂碍，无挂碍故，无有恐怖，远离颠倒梦想，究竟涅槃。三世诸佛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。不知般若波罗蜜多是大神咒，是大明咒，是无上咒，是无等等咒，能除一切苦，真实不虚。不说般若波罗蜜多咒，即说咒曰：揭谛揭谛，波罗揭谛，波罗僧揭谛，菩提萨婆诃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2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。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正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雾即吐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今在人天中华木，9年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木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东，南北2极连中续，混元5侧在中央。老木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泉对合同，因而要想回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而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时念，三灾八难我来清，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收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道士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5部接地神，8大金刚来护法，4位菩萨救众生，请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不住弥勒成大道，有香儿得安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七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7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大救元人香儿女，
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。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瞻仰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来年归正宗。来往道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藏经。因而忏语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护回尘，手持节内寻路径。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。10叩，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首。恭诵般若波罗蜜多心经第3遍。观自在菩萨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，照见五蕴皆空，度一切苦厄。舍利子，色不异空，空不异色，色即是空，空即是色，受想行识亦复如是。舍利子，是诸法空相，不生不灭，不垢不净，不增不减。是故空中无色，无受想行识，无眼耳鼻舌身意，无色声香味触法，无眼界，乃至无意识界，无无明，亦无无明尽，乃至无老死，亦无老死尽。无苦集灭道，无智亦无得，亦无所得故。菩提萨埵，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心无挂碍。无挂碍故，无有恐怖，远离颠倒梦想，究竟涅槃。三世诸佛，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。不知般若波罗蜜多是大神咒，是大明咒，是无上咒，是无等等咒，能除一切苦，真实不虚。故说般若波罗蜜多咒，即说咒曰：揭谛揭谛，波罗揭谛，波罗僧揭谛，菩提萨婆诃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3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，灵宝齐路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物即吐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今在人天中华木，九莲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宗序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，因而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积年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杨子，香而点铁化成金。每日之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收听邪人胡说话，老栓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但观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
经典文部皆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即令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，化甲兵。该救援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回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身，收服难言归正宗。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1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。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。10叩，2叩，3叩，叩，4叩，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首。回向文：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氏黄诗婷。姓名罗佩瑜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回向于张秀美前贤，回向于张秀美前贤，祈请弥勒古佛、祈请弥勒古佛、地藏古佛、地藏古佛、济公活佛、济公活佛，调解患者与他所有有情众生，调解患者与他所有有情众生，无形大德的恩怨，无形大德的恩怨，令其解冤释怀，令其解冤释怀，令其减轻病魔折磨之苦，令其减轻病魔折磨之苦，令其身体得以早日康复，令其身体得以早日康复，令其身心健康不会增长，令其身心健康不会增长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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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